给他一把锤子，他直接给你玩节奏大师。学员问他这种音乐感怎么闭眼就能操作，他说：你可真会为难人。但我今天透露一点我的压箱底小秘籍啊，你那3招可不要外传。拿出你那个去 KTV 的架势，咚大咚咚大，咱把这个节拍器啊就随便一丢。你看你这个咚大咚咚大，2个字是吧？每个字代表一个音效。那现在我们只需要用2个音效就可以了，随便找2个，我们给它怼进来，就怼成咚大咚咚大，然后它的效果就是这样的。但你一旦把这个音效的种类稍微加一点，稍微丰富1、2个，牛了个大！先怼怼怼怼怼怼。假如你还会 B-box 啊，那你刷到我视频的时候记得交作业。